哇，实在好的有辅导亚白嘅生态图览嘅活动吼，呀，延期地图嘅建设要安详，生态要安丰富，千万唔好冇辅导了。家庭咧图览员按详细嘅手机，你咧就做得当日学到新嘅知识了。后来卡下看到了短期地图，到底有哪啲词汇，还有记忆做得学习嘅。第一集。森林，森林，翻译就是森林。一片森林看起来动vật，一片森林看起来动vật。来睇下南詩嫣係樣版形講。一片森林看起來該發。一片森林看起來該發。一句話翻譯的意思就是這片森林看起來真的很寬闊。在森林度一定會有動物，動物翻譯就是動物。森林度有各種定型下嘅動物，各種定型下嘅動物，各種可愛的動物。再來，古蹟，古蹟，古蹟，也會有當到古蹟。也會有當到古蹟，來聽下南詩嫣係樣版形講。也會有該到古蹟，也會有該到古蹟。一句話意思係，這裡有很多古蹟。